身为啤酒之王，我奔向四方，遨游在海阔天空，跨越从未到过的地方。身为啤酒之王，我强劲豪爽，点滴精华，征服一切。身为啤酒之王，我香醇丰厚，充满诱惑和欲望，丰富了每一个精彩的夜晚。现在身为啤酒之王，我当然是有没有开？拜六礼拜不一定嘛，一定大堵塞。好客栈的更是人山人海，等着他们买的马儿快不快？别人报的空头来不来？拜六礼拜我去入的人是一排排，但这东西却是没人买，我的地球还是无法卖，无法卖。不奇怪呀，不奇怪，全世界都叫行情坏，行情坏，行情坏，行情坏是末世界。别学人家唱那首什么，好花不常开，好景不常在，大家丢爱在，千万别乱来，咬紧牙根，硬着头皮继续挨，日子一定会一天一天好起来，好塞。OK， 隆重摸门台。